舔3年的女神订婚宴上，我意外和她互换了身体。我不仅当场搅黄了她和高富帅的订婚宴，还顶着女神的身体整活。女神却慌了，跪求我放过她。然而我却鸟都没鸟她。李思雅是全公司公认的女神，肤白貌美、大长腿，颜值身材都是逆天级别，任何男人看一眼都得犯迷糊。我也不例外。我全心全意舔了李思雅3年，她却始终都没有正眼瞧过我，只因为我是个平平无奇的3无社畜。当我得知她答应嫁给高富帅的那一刻，我崩溃了。他们订婚宴那天，我悄悄混进酒店，想要和她做最后的告别。可李思雅从化妆间出来，一看到我，却立刻蹙眉质问：“秦墨，你来干什么？”我强忍心中的酸楚，哽咽道：“思雅，我来只是想跟你道个别，好聚好散。”李思雅冷冷一笑：“我从来都没跟你在一起过，何来好聚好散？你未免太把自己当回事了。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希望你永远不要再来骚扰我。”说完，他扭头就走。我却心如刀割，我突然失去理智，冲过去一把将他推进了女厕所。李思雅拼命挣脱我的手，反手一耳光甩在我脸上，就听啪的一声脆响，一股电流贯穿我的身体，我两眼一黑，当场昏厥过去。再次醒来，我却发现自己正躺在高富帅的怀里，他正焦急地呼喊着女神的名字。我懵了，我的灵魂竟然进入了李思雅的身体。高富帅指着我的那具躯壳问道：“老婆，怎么回事？是不是这个家伙骚扰你？”我脑子很乱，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这时候，我的躯壳突然苏醒，随即发出一声刺耳的尖叫。怎么会这样？我怎么成了秦墨？看来李思雅进入了我的身体，我们灵魂互换了。他反应过来以后，猛然起身朝我怒吼：“秦墨，是不是你搞的鬼？”高富帅一巴掌扇他脸上，瞪眼怒斥：“你大呼小叫什么？犯精神病了！这是我老婆李思雅，你才是秦墨。老公，你听我解释，我才是李思雅，她是秦墨。”李思雅企图解释自己身体为什么会变成我，但是别人只会把她当成精神病。尤其当她顶着我的身体对高富帅喊出老公的那一刻，周围的人全都炸了。高富帅噌的一下子跳了起来，倒退了好几步：“你特么变态啊！来人，给我把这个疯子扔出去！”然后李思雅就被几个保安抬着4肢扔了出去。看到这一幕，我的心里五味杂陈，不知道是该幸灾乐祸，还是该感到悲哀。大喜的日子遇到这种傻逼真扫兴。思雅，你没事吧？以后再遇到这种变态，直接报警。走，该上桌见见我爸妈了。高富帅搂住我的腰往主桌上走去。李思雅没有父亲，他妈和弟弟作为女方家属，坐在了贵宾的位子上，看着女儿嫁入豪门，他妈笑得嘴都要咧到耳朵根了。他那个不学无术的弟弟，以后也有源源不断的提款机了。主位上坐着高富帅的父母，旁边都是高富帅家族的亲戚，他们气场很足，一看就是名门贵族。尤其是高富帅妈妈，趾高气扬，有一种皇太后睥睨天下的感觉。妈，这就是思雅。高富帅把我给家人们介绍了一遍。高富帅爸爸打量着我，满意的笑笑，不错，小丫头长得跟天仙似的，配我儿子正合适。高富帅妈妈却是冷哼一声，就怕空有其表，我们家可不需要花瓶。还没过门，准婆婆就开始发威了。这老娘们挺行啊，反正说的也不是我，我倒是无所谓。如果换了李思雅本人，估计心里会很膈应吧。思雅，快去给你未来婆婆敬茶。李思雅他妈一个劲朝我挤眉弄眼暗示。我端起一杯茶，毕恭毕敬递过去，轻轻喊了一声：“妈，请喝茶。”叫阿姨。高富帅妈妈没有接茶水，反而阴阳怪气，还不一定最后能过门呢。这下弄得气氛有些尴尬。高富帅不知所措，李思雅他妈也是一脸惊慌。如果李思雅本人来了，估计完全下不来台。但我不一样，我是秦墨，一个底层屌丝，更何况身体还不是我的，我怕啥呀？我慢慢放下茶水，反手一巴掌扇在高富帅脸上，大声呵斥：“大喜的日子，不喊你亲妈过来！”接着重新端起茶水，猛地泼了高富帅他妈一脸。还有你这个老小三，我们订婚你来搅和什么？给我滚出去！我这一通华丽的操作，直接震惊全场，原本嘈杂的环境立马变得鸦雀无声。高富帅被我打懵了，脸颊红扑扑的，他妈被茶水泼了一身，跟落汤鸡似的，也懵了。高富帅的家人们面面相觑，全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李思雅他妈和弟弟更是目瞪口呆，仿佛见鬼了似的。片刻过后，高富帅他妈嗷的一声尖叫，像疯狗一样怒吼：“你们瞧瞧，这是人干的事吗？儿子，你瞎了眼，找这样的疯女人当老婆，这种人永远别想踏进我家的门！”高富帅父亲也是一脸愠怒，这个婚宴我看是办不成了。高富帅刚想解释，我直接打断：“办不成啊，那就别办。”说完，我直接抬手掀翻了桌子。我秦墨别的不行，就一个优点劲大。互换身体之后，没想到力量也跟着过来。偌大的桌子被我一下子掀翻，菜肴汤水洒了一地，到处鸡飞狗跳，一片狼藉。李思雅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想嫁过来了是吗？高富帅崩溃了，愤怒质问我。恭喜你，猜对了，我就是嫁鸡嫁狗也不会嫁给你。我微微一笑，一个潇洒转身大步离去。订婚宴彻底砸了，只留下高富帅一家还在抓狂。看到我大摇大摆走出来，躲在角落的李思雅立刻冲出来拦住了我。秦墨，你干嘛了？我淡然道：“你的准婆婆当众给你甩脸子，我帮你甩回去了。你把我的订婚宴搞砸了。”李思雅懵了，你可以这么理解。我笑着拍拍她的肩膀，不过你现在是秦墨，无所谓的了，我杀了你。李思雅瞬间抓狂，死死掐住了我的脖子。别这样，我要喊人了。她还是原本的力气，对我构不成致命伤害，我反倒兴奋起来了。住手，放开我姐！李思雅弟弟李浩飞起一脚，直接把她踹了出去。你这个混蛋，非礼我女儿，我打死你！李思雅妈妈扑过去，又抓又挠。妈，弟弟是我呀，我才是李思雅。李思雅顶着我的身体拼命解释。不出所料，她被母子俩当成了精神病，两人下手更重了，打死这个变态，真恶心。李思雅被打得鬼哭狼嚎，我不能任由他们殴打李思雅，那可是我的身体，打坏了我会心疼的。我赶紧上前阻止了两人。根据我的了解，李思雅妈妈是个貔貅加铁公鸡，只出不进，一毛不拔。她弟弟同样才女，见钱眼开。你这个死丫头，刚才在里面发
发什么疯？你搞砸了婚宴，他们不娶你过门，你弟弟的婚房咋办？网过进来之后，他妈揪着我的头发，扯着嗓子呵斥，我一把推开他，不忿道：弟弟买房关我什么事？李浩理直气壮：你是我姐，你当然得给我买。我冷笑：你怎么不说我是你爹呢？李浩哑然，他妈又冲上来打我：你这个死丫头！反了你了，连你弟弟都不顾了，你是不是还要不认我这个妈？我一脚把他踹飞，指着地上的李思雅说道：其实我爱的是秦墨，我要嫁的人也是秦墨，不管你们同不同意，反正我这辈子跟定他了。话音落下，他们3个人都傻了。我一把拉起李思雅，走，亲爱的，带我回家。李思雅被我强行拉扯着走了一路，也骂了我一路，在路人眼里产生了一幕怪异的景象，仿佛一个绝色美女要强行掳走良家屌丝。一路上围观群众无不指指点点，而我却玩得不亦乐乎，更加疯狂了。我直接将李思雅拦腰抱起，一路小跑着进了出租屋。路人见状直接炸了，天呐，美女竟然公主抱屌丝了！我瞎了？还有王法吗？还有法律吗？我要是被他抱那么一下，让我死也行啊！呜呜，我的婚结不成啊！我的家没了，我的人生全毁了。李思雅一进门就嚎啕大哭，声音比鬼叫还难听。说实话，我的模样哭起来真难看，必须得让她停下来。我赶紧递过去纸巾，别哭了，你还有我呢。李思雅把擤完鼻涕的纸巾扔到我脸上，继续哭喊：我的一辈子都被你给毁了。我继续安慰：我知道你有落差，但你必须挺住，向我学习。我这么多年不也过来了吗？我能跟你比吗？你一生下来就是癞蛤蟆，我一生下来就是天之娇女，现在让我怎么活呀？李思雅有点过分了，都变成我秦墨了，还端着女神的架子。我一巴掌甩过去，直接制止了她的哭泣。李思雅捂着脸呆住了。我正色道：记住，你现在是秦墨，是个人见人嫌的屌丝，没人会惯着你，收起你的公主病吧。啊！李思雅又要痛哭，我指着她怒道：把嘴闭上，别逼我扇你。秦墨，你真是个王八蛋！李思雅含着泪跑进了我的房间，结果又是一声尖叫，怎么这么脏？我承认卧室里有点埋汰，到处都是吃剩下的外卖盒子，不仅内裤、袜子随意丢在床上，还有一些用过的卫生纸。屋里散发着一股难以形容的气味。毕竟我一个单身汉住出租房，平时没太多功夫收拾，谁能想到有一天女神会降临我的房间呢？我要回家，在这里1分钟我都待不下去了。李思雅捏着鼻子，气冲冲地跑出来。我适时提醒：你回哪个家？顶着我身体回家，你妈和你弟弟不得把你打死。他跑到门口，立马停下了脚步，转头已是痛苦不已。把手机给我，我要出去租房子。李思雅想要拿回他的手机，可我却拒绝了他的请求。对不起，现在这是我的手机，你只能用属于你的内容。他只好拿起我那都已碎屏的手机解锁禁语，一通疯狂操作后，他炸了，空的，空的，全是空的。不是，你1分钱都没有啊！此言差矣，我还有60多外卖代金券呢。李思雅快被我搞崩溃了。秦墨，你把手机还给我，我里面有钱，我出去租房子。不，你搞错了，现在我是你，是我该出去租房子，你还得继续住在这里。说完，我扭头就走，可李思雅却拉住了我，给我留点生活费。没有，你可以出去送外卖，我还有辆小电驴，钥匙在桌上，我才不会管他。以前我发了工资全部拿来买礼物给他，导致我不得不下了班兼职送外卖，挣点小钱为生。可惜我全部的工资加起来都不如高富帅一顿饭钱。李思雅高高在上，哪会瞧得上我的礼物？全都被他拿去扔了，不喜欢也不知道拒收一下，简直浪费。现在他必须好好体会一下我的人生滋味。扔下李思雅出门后，我把他手机检查了一遍，好家伙，银行存款竟然高达6位数。李思雅跟我在同一家公司，职位也是很普通的行政前台，月薪都不超过8000，还有妈妈和弟弟吸血，平时花钱又大手大脚，怎么可能存得下这么多钱？不知道从高富帅和舔狗手里捞了多少。他的好友列表还有不少我这样的舔狗，一个劲给他转账，金额有大有小，但最低也没有低于500块，称呼一个比一个亲密。我看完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舔狗们还不知道，他们的女神已经被高富帅拿下，一个个像小丑一样，始终信奉天道酬勤，一天到晚嘘寒问暖，努力争取一个女神眷顾的机会。从女神的角度来看，舔狗的行为确实挺可笑的。我作为老舔狗，心疼自己30秒后，我挨个把他们发的红包转账全收了，一下子又到账了小2万，含泪血赚。怪不得那些美女小姐姐整天无所事事，还能从容出入高消费场所，感情他们的钱真是大风刮来的，花起来一点也不心疼。他们从舔狗那里捞钱，甚至比提款机还容易。颜值高，在这个时代确实能带来很多便利。我顶着李思雅这副美人坯子出去租房，房东二话不说，直接给我房租打了个7折，廉价3000块一个月的白领公寓，只收我2000，甚至连水电费都给我免了，服务简直到位。如果我还是秦墨，估计至少得多开这个700-800，人丑的悲哀呀！我这是酒店式公寓，什么生活用品都不用带，可以直接拎包入住，精致的装修，整洁的环境，周到的服务，生活质量直接提升了好几个档次。我正准备泡个澡，去一身的污秽，李思雅突然给我打来了电话，听口气极其生气又委屈。秦墨，我命令你马上给我打2万块钱，立刻，就现在！我淡淡反问，理由呢？你家里太臭，我要出去租房，我还要吃饭。看来他的公主病一时半会好不了，我得帮他治治。很对不起，你现在使用的是我的身体，就得接受我的生活。如果我问你要2万块钱，你愿意给吗？李思雅气得大喊，秦墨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那明明是我的钱。我哈哈一笑，没错，几小时以前确实是你的，但现在是我的了。你我要报警，你这是强盗行为，报警吧，看看警察会不会相信你。我估计大概率你会被送进精神病院。我一副混不吝的姿态，李思雅拿我毫无办法，
只得放低姿态。秦墨，我知道你还喜欢我，对不对？你一直都对我很好，现在也应该坚持下去，给我打点钱吧，至少让我雇几个保洁打扫一下屋子。李思雅以为自己卖惨就能换来我的同情，只可惜曾经的舔狗已经觉醒，从此水泥封心不再爱。思雅，我刚喊出他的小名，李思雅欣喜若狂的应声，我在，听着呢。抱歉，我不能惯着你好吃懒做的性子，万一咱俩换不回身体，你就彻底废了。我给你花钱就是害了你，所以我决定培养你自食其力，屋子你就自己打扫一下吧。时候不早了，你赶紧出去送外卖吧。我在李思雅的骂声中挂断电话，美美的坐进浴缸泡了个澡。要是能当面看到她抓狂的表情就好了，想想就爽。正在这时，李思雅的闺蜜突然打来电话，思雅，马上元旦了，好多舔狗给你转账了吧？出来 shopping 呀！这家伙一开口，我就知道是个老绿茶了。论颜值和身材，她比李思雅差很多，但也有不少舔狗追捧。不过她的胃口比李思雅还大，消费堪比名媛。李思雅虽然不是什么好鸟，但至少没有害人之心，对朋友也比较大方。但她闺蜜就不一样了，完全是个心机婊，透支完了自己舔狗的钱，又开始打李思雅的主意。她不停的高消费，却总是拉着李思雅买单，一旦翻脸了，舔狗报复的也是李思雅，跟她半毛钱关系没有。李思雅这个大傻子，还一直以为闺蜜头铁，给她花钱一点都不行。到我这里，一切规则就得改写。我让闺蜜来新住所接我，这家伙开着一辆小宝马呼啸而来，浓妆艳抹，一身大牌珠光宝气，浑身散发着浓浓的铜臭味。思雅，今天订婚宴还顺利吗？闺蜜假装关心问道。我知道这坏娘们心里巴不得。李思雅被扫地出门，这次就先满足她，别提了，让我搞砸了，婚事黄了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呢？思雅这么优秀，他们家应该对你很满意才对。果然，闺蜜表面惊讶又遗憾，实际上嘴都快笑歪了，估计还在心里骂李思雅活该，谁让她长得比自己漂亮呢？没关系，天下高富帅有的是，回头再钓一个就是了。今晚我陪你好好逛一逛，咱们疯狂买买买，这样心里能舒服一些。闺蜜开始给我接下来的买单做铺垫了，我将计就计笑道：好啊，今晚我要好好发泄一下，把所有的钱都花掉。我坐着她的小宝马，一路疯狂呐喊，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。